这一期为大家模拟还原的是1992年武汉航空撞山空难。让我们把时间倒回到1992年10月8日这一天，大约在下午14点15分的时候，在甘肃兰州中川机场，武汉航空4211号班机正在办理登机业务。这趟航班今天直飞的任务是由兰州飞西安的业务包机。此时飞机上一共有35人，其中乘客28人，机组人员7人。乘客们都是去西安旅游的游客。直飞机型为伊尔 14P， 飞机的机龄比较长，已经整整飞行了34年，飞机上的很多零部件都已老化。这架飞机严格意义上来说已经不适合长距离飞行，但是当时的航空公司管理极其混乱和松散，连公司的一把手都是托关系当上的。这个一把手对航空公司的管理一窍不通，对公司的规章制度也视若无睹，在公司基本上是一言堂。加上当时可用于飞机更换维修的零部件非常少，因此飞机上的一些老旧零部件也没有按期更换。当机组人员得知这架飞机要飞西安时，心里面开始忐忑不安起来，但是上面下派的任务也不敢不飞呀。因此机组人员还是诚惶诚恐地登上了飞机，直飞这趟远距离的包机任务。机组人员在办理完登机手续之后，开始启动引擎，缓缓地向跑道滑去。下午14点20分的时候，飞机顺利地从甘肃兰州中川机场起飞，然后开始沿着预定航线缓慢爬升。不出意外的话，飞机将在2个小时之后抵达西安机场。飞机经过一段时间的飞行，已经来到了甘肃定西上空。突然，驾驶舱仪表上出现预警，显示左发动机出现了故障，左发动机停止了运转，瞬间失去了动力。机长立刻联系了塔台，向塔台报告了飞机上所遇到的险情，左发故障，并向塔台申请迫降附近机场。机组人员在地图上查看了一会，准备迫降渝中机场。塔台收到机组的请求之后，同意了该请求。然后机组人员开始努力地控制着飞机，维持着飞机的平衡，开始掉头飞往渝中机场。然后塔台再次联系上了机组人员，告知机组人员注意飞行高度不要低于3000米，因为迫降沿线有很多大山，高度很高，飞行高度太低的话容易撞山坠毁。机组人员表示明白，但是让机组人员措手不及的是，右发动机也出现了故障，简直是屋漏偏逢连夜雨。不过好在右发动机并没有完全失去动力，还能提供微弱的动力，但是动力已经不能维持飞机的飞行高度了。飞机开始不受控制的向下降落，不一会，飞机的高度就来到了2200米，远远低于塔台前面告知的不要低于3000米。不过这也没有办法呀，2台发动机都出现了故障，飞机已经失去了升力，想再上升高度那是不可能了，想迫降渝中机场更是不可能了。塔台此时不停地提醒机组人员不能再下降了，因为周围到处都是山坡。机组人员拼命地控制着飞机，他们简单商量之后做出了一个无奈的决定，把飞机迫降在附近的山上。迫降平原的案例我们见过很多，但是迫降在山上我还是第一次听说。此时飞机的前方就是个山坡，山坡的高度大约为2300米，比飞机此时的巡航高度高了100多米。已经失去动力的飞机肯定是无法飞越这座山坡了。机长大声地吼道：“注意高度，注意高度！”副驾驶马上答道：“看来是飞不过去了，迫降准备。”机组人员马上放下了起落架和襟翼，微微地调整飞机的机头，寻找稍微平坦一点的地势。50米、40米、30米、20米、10米，飞机着陆的一瞬间，起落架和机翼全部折断，然后开始高速地向前俯冲。由于这架飞机的机龄比较大，抗冲击能力较弱，俯冲一段距离后直接爆炸解体。事故造成机上14人遇难，还有21人奇迹般地生存了下来。遇难者当中大多数是降落的过程中没有系安全带。从技术层面上来讲，机组人员已经做了最大的努力，尽量使飞机以平稳的姿态着陆，但是还是有14人不幸遇难。事故原因，航空公司使用老旧的飞机派飞远距离航班，老旧的零部件没有定期维修更换，飞机左发磁电机高压导电柱绝缘层被击穿，电嘴无法点火，导致左发动机停车。后来右发动机工作也不正常，导致飞机失去动力，最终无奈迫降在山坡上。最后愿此类事情不再发生。